设计师，如果我家的空间很小，想要把柜子就当做隔间的话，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吗？其实是可以的，但是因为柜子本身是空的，假设衣柜里面是放一些衣物，它本身的隔音效果绝对不会比先做一个隔间墙再做衣柜来得好。但是有些人真的是觉得，既然都是一家人，空间也想要争取，就算是一个隔间墙的厚度，争取个10公分到12公分，也是可以让室内空间看起来更宽敞一点。我们就建议可以用衣柜来做2个房间的隔间。想要拥有健康绿装修、全动化沟通以及御用级的室内装修品质吗？现在就订阅玉30，掌握每日最新装修资讯。